我的宝宝跟我走，妈妈妈妈，我是你的宝宝，我跟你走，跟着瓢虫妈妈回家喽。谁是我的大象宝宝呀？来了来了，大象宝宝啊，在这里呢。我是你的宝宝，走了走了，跟着大象妈妈回家喽。是我的宝宝跟我走，不是我的宝宝喂大狼狗。妈妈妈妈，我是你的宝宝。起开起开，别开玩笑了，你不是熊宝宝吗？哪里是我的宝宝呀？真是的。妈妈妈妈，我是你的宝宝。不对不对，你不是我的宝宝。我的宝宝呀，不是长你这样的。妈妈妈妈，我是你的宝宝，快看，我也是水里游的。不是不是，你是小金鱼。你们干什么呀？怎么都凑热闹呀？真是的。妈妈妈妈，我才是你的宝宝呀。快看，我和你的颜色一模一样，你是绿色的，我也是绿色的。哦，这下呀才是我的宝宝呢。走走走，咱们回家吧。谁是我的宝宝呀？我是我是，我才是你的宝宝呢。走了走了。我的小绵羊宝宝在哪里呀？在这儿，在这儿呢。妈妈，我都等你半天了，你终于来了。我的企鹅宝宝又在哪里呢？这天黑了，大灰狼会来的。妈妈妈妈，我怕大灰狼，我要赶紧跟你回家。我的小猪宝宝呢？在这儿呢。我是你的小猪宝宝呀。走了走了，跟妈妈回家吧。鱼宝宝，妈妈来接你来了，快看呀。哎呦，妈妈你终于来了，咱们赶紧回家吧。我的宝宝呢？我的宝宝去哪里了呀？